要换你的酒都叫我爷爷，都叫爷爷我喝了。说完，就在老妖肚里撒起酒红来，竖蜻蜓，翻跟斗，抡拳踢脚，把妖怪痛得倒在地上，翻滚直叫：“大慈大悲齐天大圣菩萨，饶命啊，饶命啊！”悟空停下脚步，大声说：“别说废话，关神几个字就叫孙爷爷吧。”老妖连忙说：“爷爷爷爷，是我不对，饶了我的命吧，愿送你四福过山。”悟空问：“妖怪，我饶你命，你怎么送我四福？”老妖说：“我兄弟三个谈一成交，把你四福送过山去。”悟空说：“既然这样，我就饶你，你快把口张开，等我出去。”老妖立刻张开大口，三怪走近前敲。